苏威用武教来管制百姓，导致民怨沸腾。武教指的是父子、君臣、夫妇、长幼、朋友这五类人伦关系的教化。黄霸通过表彰教化成效，要求各级上报治理成绩，却赢得百姓称颂。究其根源，黄霸用奖赏激励官吏，而苏威用惩罚督责百姓，所以引发的恩怨不同，但两者本质上都是对治国之道的损害。耕者让畔，行者让路，道不实意，这样的描述是史家为了彰显圣人的教化而做的夸张之言。真正《诗经》和《尚书》经典以及孔子门徒的记述中，从未提及此类的现象。古人称赞盛世百姓为士阙女充，是说他们质朴真诚而不虚伪。因此《礼记》明示，礼不下庶人，刑不上大夫，不对平民强求礼制规范，正如不对士大夫动辄用刑。圣人的教诲如日月星辰般清晰明朗。孔子逝世后，大道沦丧，敬畏之言湮灭，诸子百家言论偏激，好比佛道信徒夸大功德能动摇天地。圣人的教化岂能期望普及天下？尧有顽劣之子，舜有傲慢之弟，周公有悖逆之兄，孔子门下也有不堪雕琢的弟子。指望乡野民众皆能自然合乎道德规范，岂非荒谬？用法律制约，用刑罚约束，用利益诱导，百姓只会表面敷衍应付。这种相互违视的风气，正是君子所深恶痛绝的。汉代儒者文辞浮夸，义理诡谲，影响到施政者效仿施政。黄霸的偏邪做法实有其思想渊源。君子之道，正如天地化育万物，根据各自特质安排合适的位置，使人物各尽其性，这才是教化的真谛。以上是在我们说到酷吏们以霸道之法实现了盗贼不得发时，王夫之对这一现象的评论。他在300多年前提出的这种根据各自特质安排合适的位置，使人和物各尽其性的理想，即便在今天的社会，也恐怕未必能实现吧。好了，回到盗贼不得发上来。兵法说不战而屈人之兵，中医讲治未病，而焦干治下的小黄县，也正是通过未发先治的高明手段，不用杀一人一家，而实现了盗贼不得发的治安局面。他所用的技术究竟是怎样的？历史资料不详，班固只说是以后思先知奸邪。有的学者认为，这里的以后思先知奸邪之术，应当是一种督察术。经房正是因为学习了这种督察术，才会在此基础上提出考功课立法，进而他为了推行考功课立法，而最终被实显赠言陷害。而焦干曾经说的得我道以亡身者必经生也，焦干所说的得我道，应该就是这个有着督察术功能的以后思先知奸邪之术。那么是不是这样呢？我斗胆提出自己的意见。一是班固所言的以后思先知奸邪之术，而导致盗贼不得发，说明这种技术应用的主要对象是盗贼，而不是各级官吏。官吏主要的是政绩，是考其功课，而不是考其人品。考官和考贼，这应该是两个完全不同的领域。经房也许会借鉴或使用以后思先知奸邪的部分技术，尚不能就此断定考功课立法必出于以后思先知奸邪之术。正如我在上一个视频里推测的那样，经房是以试教干的方式来求学的，教干对经房的教学也应该是从理论到实践，从教室到官场全方位的一站式的教学。而焦干作为小黄县县令，这种机会是很有可能的。因此经房的考功课立法，倒不如说很可能是他在小黄县的工作总结，或以此为基础而做的工作方案。经房为官的第1年，韦玄成杂事经房于乐府时，经房对他说：授学故小黄令，焦延寿，
经房在这里用了一个故字，显然不应该是已故之意，而应该是原先前任之意。这说明当经房师从焦干学习时，焦干可能仍在职或刚卸任不久，但应在经房为官时已经卸任。因此我的工作总结说也只能是作为一种猜测，但是这其中因为有先知两个字，让人不免联想到素以先知为能的周易相关的预测术。关于焦干的医学成就，医学界公认的是焦氏医林，医林流传的有很多种，只有焦氏医林与焦干有关，甚至一度被认为是后人委托，但在班固和刘向的记录里都没有焦氏医林。班固只说他其说常于灾变，分64卦，更值日用事，以风雨寒温为后，各有占验。班固说焦干的学说各有占验这4个字，历来学者并不在意，但在我看来却很矛盾。根据学术界目前对孟喜、焦干经房医学盲人摸象的描述，焦干学说里的阴阳灾异说，这种学说其实只能算是一种占验技术，那就是阴阳灾异术。至于分64卦，更值日用事，以风雨寒温为后，这些显然应该属于阴阳灾异术的内容，正如经房艺术里也有计算、建除等方法一样，必须要系统的应用到一起才能有占验，而不可能仅凭其中的某一个就可以占验。所以班固在这里写了各有占验，要么就是他写错了，不是各有占验，而是有占验，他多写了一个个字；要么他没有写错，灾变是一种技术，此外还有别的术，才能说是各有。但这个除了灾变术之外的术，是不是以后思先知奸邪之术呢？恐怕也不能说是，因为盗贼不得发，拿贼拿赃，别人没有去偷东西，你又凭什么说别人是奸邪之贼呢？这不是血口喷人吗？显然也不应该说这是有占验的术。总之，从焦干师从隐士之学的经历来说，他能学到多种各有占验的术，并不奇怪。至于除了灾异术之外还有什么，如今我们只能存疑了。焦干在小黄县县令上，班固说他治下爱养利民，化行县中举罪当迁，三老官属尚书苑刘干有诏许增滞留，卒于小黄。这让我们看到了一位既忠于职守又淡泊名利的超然型官员。他既有儒家的入世精神，又有道家的出世风骨，让人肃然起敬。尤其是他爱养利民，化行县中，这说明他的政绩是系统的，卓有成效的。经房正是在亲眼目睹了焦干的为官治理方法，全过程执行和操作过这种方法之后，才可能形成他自己的考功课立法。焦干对小黄县的普通官吏和百姓都能做到爱养，那么对自己这名用之幽精的得意学生经房，他的爱只可能是更多、更重、更宠。那么那个烦人的问题又来了，焦干曾说得我道以亡身者必经生也，而他又对自己的得意学生经房如此宠爱，他能不能预先做点什么帮助经房改造命运呢？焦干这样去做了吗？其实这个问题的本质是如何对待别人的缺点和不足。老师能发现学生的缺点，父母能发现孩子的不足，同事朋友之间也能发现彼此的小毛病。问题的关键是发现了缺点和不足之后，人们应该怎么办？在下个视频里，我们就详细公布一个被推崇了3000年的正确做法。欢迎关注，下个视频见。